大家好啊，我是勇哥，今天给粉丝修台灯。粉丝这个台灯的话，他说是进水了，进水现在不开机了，也去过小米的官方售后，也没解决问题，所以呢，他寄到我这边了，看我能不能帮他抢救一下。台灯收到了，这台灯的成色还是挺新的，没什么太大问题。我们电源带了电源，我们测一下电源，电源也没问题啊，12伏，很标准。那插上灯是什么样的状态呢？它说会闪一下，但是我没看到闪，灯是不亮的，没反应。接一下可调电源试一试啊，电源很小啊，电流很小，不开机，也不用试了，就直接拆开吧。反正他说进水了，应该是主板的话有腐蚀。哦，上面的锈迹还是蛮多的啊。哇，这个比想象中的要严重一些啊。这边腐蚀的，我们清理一下。清理了一下，感觉看起来干净多了，对吧？我们测一测元件有没有什么虚焊的，或者是烧坏的啊。这是一个电感啊，电感直接不通了。这个主板呢，刚才我已经大致检测了一下，主要还是这边问题。然后这个电感的话，检测它是断的一个状态，它不通了。那我们怎么办呢？找个镊子将这个电感短接了，短接看灯亮不亮。哎，灯亮了啊，没问题了。那意思其实还是这个电感不通了，将这个电感更换一个就可以了。我们去找个电感啊，电感已经更换完毕，现在通电测试一下。插电，开灯 ，OK， 解决问题。我们连接个米家试一下啊。好了，搞定了。我们将它组装起来。好的，非常感谢大家能够看到最后。如果你觉得这期节目对你有所帮助的话，不妨帮我点一个赞，感谢大家。如果你的台灯也有问题的话，也可以找我来帮你修哦。好的，谢谢大家，那咱们就下期再见，拜拜。